风水在选择阳宅的基址时，力求坐北朝南，其目的是为了避免夏季的暴晒和冬季的寒风。经商地址的选择也同样要考虑避开日晒和寒风，最好的店铺选址应该是坐北朝南，即取南向。作为经商性质使用的店铺，在进行经营活动时，需要把门全部打开。如果店门是朝东西开，在夏季阳光就会从早晨到傍晚通过店门照射到。夏季的阳光是火辣辣的，风水将此视为煞气，这一股煞气对商店的经营活动是不利的。煞气进入店内受到干扰的是店员、商品、顾客。如果店铺朝北方，冬季来临也是不堪设想。不管是刮东北风还是刮西北风，都会朝着门户大开的店铺里钻。风水也是寒气为一种煞气，寒气过重对人对经商活动都不利。店铺选择坐北朝南，即取南向，就可避免少受朝东西向和西北方所带来的一切季节性的麻烦和不利，其生意就有可能比前两者要好。如果是迫不得已，商店非要选在朝东西方和西北方的地址不可，就要采取措施来制止住夏冬两季带来的煞气。选择经商地址考虑的因素还有很多，有人考虑选择一个带有吉祥意义的街名，或者是选择一个认为能给自己带来好运的门牌号码等来作为店铺的地址。这样的选择除了能给经商者和顾客在心理上以某种安慰的作用之外，还具有风水学上的意义。从商品营销的角度说，注重商店的外观造型，达到树立商业形象的目的，就必须使这个外观造型具有鲜明的独特性，即要注重造就商店外观的特色。通过运用商店外观造型的独特性宣传自己，招引顾客。作为经商活动的店铺多密集于繁华热闹的街市，拥有众多商店繁华街市是一个商品经营活动竞争十分激烈的区域。要想在这个竞争区域里取得商品营销活动的成功，首先就要从商店的外观造型上着手。要使商店的外观造型在商家角逐之地独树一帜，从而先声夺人。将商店外观造型设计得有特色，这不仅仅是吸引顾客的一个做法，更重要的还是商品营销的一个谋略。
注重商店外观造型的特点，就如同注意商品包装的特色一样。一件商品在市场上能否做到畅销，除了讲求商店的质量可靠和性能的优质性，还要讲求对商品进行具有特色的包装。顾客在柜台上选购商品时，首先看到的就是商品外表的一层装饰。商品的营销者要通过这一层装饰来抓住顾客，提起顾客的购买欲。关键就在于展示在商品外的这一层装饰是否有新颖、美观、别致等多方面的特色。道理一样，商店能否吸引顾客，除了讲求经营商品的质量和优良的服务态度之外，商店外观造型的特色也是重要的。一个商店外观造型的特色，最好是能围绕商店所经营的主要商品，或者是针对商品的营销特色去开设计和构想。主要原则就是要使顾客从商店的外观就能体会到或猜测到商店经营的范围，使之在商品的营销活动中起到宣传商店和招揽顾客的作用。良好的建筑造型就在于挖掘人们对造型结构的审美意识。这种审美意识对于中国人来说，就是讲究结构的左右对称、前后高低匀等、弧圈流畅、方正圈圆等等。因此，在设计商店外观的独特造型时，要注意造型结构的协调性，就是说要考虑商店外观的独特造型是否符合人们对建筑结构的审美观念。商店房屋的外观造型，从某种意义上说，就代表了一个商店的形象。好的商店外观造型能使商店在顾客中树立起良好形象，使顾客来到商店里购买物品时感到踏实、可靠、可信，从而也就增加了在顾客心里的声望。对于不协调建筑外观造型的店铺，风水称之为凶宅，认为会带来天灾人祸。商店因为建筑外观造型的不协调而失掉顾客，就是商店遭受到的最大祸患。